头这个问，如果你要给御三家买耳机，你会买哪种搭配？是每台主机都单独买一副耳机，还是买一根有线耳机插全部，又或者是压根不用耳机？那么有没有一款无线耳机可以插完3大主机，甚至手机、平板和电脑通吃呢？答案是没有，因为插播的太特殊了，它的无线协议是独家的。但你也别着急走开，今天的 Ultra S 奥西 Vega T1绝对不是一般货色，听我分享真实的感受，你也就会像我一样爱上这副耳机。嘿，朋友好，我是马哥。熟知朋友都知道，我平常喜欢戴有线耳机，因为3.5毫米兼容性好，而且零延迟，也不需要充电，所以我个人对无线耳机是很排斥的。哪怕自己的 XS 也是用的官方有线。其实一开始 Ultra S 找我评测时，我内心是拒绝的，因为现在的 TWS 耳机太多了，你不能光在参数上标榜多好，必须要真实感受好。我说你们先给我试试，结果这用发现还真的可以。最近一段时间，我拿它接 NS 玩萨达，接 PS 玩美魔2，接 PC 玩永劫无间，接手机听歌，都把放在抽屉的有线耳机忘了。真正做到多设备切换无感，摆脱有线的束缚，让我习惯成自然。先看外观 ，Vega T 的设计很简约，圆形的充电仓，纯黑磨砂外壳，中间则是个圆形银色 logo， 盒子很小，还不及我一半数量大。掀开盖子，里面有一对耳机和 2.4G 接收器。既然是耳机，音质是首要的，它采用11毫米动圈单元，具体参数我也不想多讲，音质这个东西很难感同身受，就说说我的感受吧。当我用它听歌时，无论是欢快的 EDM 还是优雅的爵士，又或者是经典的港台金曲，都游刃有余，人声清晰，低音深沉，细节丰富。音乐并不是它的专长，毕竟它的定位是游戏。当我用它打游戏时，直呼过瘾，连上 PS 完美支持3D 音效，在美国味2中，但是它如有神助，我能离很远就听到敌人的脚步声，潜行的时候即使闭上眼睛都能感受到敌人的方位，战斗时刺耳的枪声、爆炸的轰隆声、敌人的叫喊声从每个角度传来都清晰无比。当我闭上眼睛时，还能听到风在脸上的呼啸声、雨水的滴答声，就好像真的置身在末日废土中，代入感极强。之后我又把它接上 Switch， 打开我最喜爱的旷野之息，虽不能像 PS 开3D 音效，但该有的音效一个不少。总结一句话，几乎是市面所有3A大作，好，很好，非常好。有的朋友喜欢对战网游，我也是没事喜欢打一把永劫无间。我们都知道，竞技的游戏非常吃反应，不管是屏幕刷新还是网速，都必须要快。无线耳机就必然不能有延迟，不然会像农子一样干什么都慢半拍，严重影响游玩体验。Vega T 的 Dongle 接收器就很好弥补了无线的延迟，只需将它接在电脑上，自研的闪电技术把延迟降到了20毫秒，让我在永劫里放心战斗。此外呢，这个 Dongle 接收器还支持27瓦的快充，接 Switch 边充边玩，再也不用担心没电了。光 NS 有电也不行啊 ，Vega T 的电池续航足足6个小时，充电仓可以提供24小时电量，只要你够干，它能陪你玩到天亮，丝毫不用担心耳机没电干着急。当然了，最基本的蓝牙也是不能含糊，使用更新的蓝牙 5.2， 几乎任何有蓝牙功能的设备都能连，还能双模同连。2.4G 给 PS 蓝牙负责接听手机电话，让你跟兄弟一起开黑爽玩游戏。哦对了，麦克风很好哦，我还特意问了路人队友，他们都说我的声音很洪亮，中气十足。虽然我觉得很遗憾，但还是要补充一点，那就是不支持Xbox，只能说威尔的协议太死板了，买第3把耳机真的很难受。说实话 ，Ultra S 奥西 Vega T 并不是主打超低价，大家自然会有些劝退定价，但听我一眼，你就会觉得不贵了。无论是 PS 的官方耳机，还是苹果的 AirPods， 它们的兼容性都有一定限制，不可能做到这么多台设备切换。你想想，如果真的每一台设备都单独买耳机，就哪怕200块钱一个，加起来也不少了吧？为何不一次性解决呢？有了 Vega T1，你就用了 PS 耳机般的3D 音效，还拥有了 AirPods 一样的便携，一副耳机几乎通用所有设备，不需要麻烦的配对，接收器插上就能用，多划算！表面上是多花了几百，实际上省了重复购买的钱，何乐而不为呢？这是从经济角度来讲，而从真实体验来说，它的确很优秀。我一开始对它预期很低，一看这么简陋的包装，外观又平平无奇，有点以貌取物了。后来我拿它打了游戏后，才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实力。这种音质和音效的感受，我没法视频给大家展现，只希望大家能去亲身体验。记得一定要在 PS 里打开3D 音效，你会发现新世界。总的来说 ，Ultra S 奥西 Vega T 就是写给主机玩家的一封情书，真的太香了。